大家好。副总统好，你好，哦，大家辛苦啊呢。辛苦哦，啊！啊，你走一抓花莲。好胜，我好胜好胜，就是耶。这。啊，袂使坐。对，阮也没报介绍一下，副总统你好，我是公狗时代狗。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总统府。啊，我嘛真期待看大家伫花莲佚佗甲安那。所以，阮即几工伫花莲吼，有哦，翕了足侪好看的相片，啊，佮有足侪短影片。所以今日要伫即个台湾自由度上悬的所在，甲副总统介绍，阮的短影片。好，咱做伙来看。 Start。看起来佚佗真好耍吼。对啊，而且遐个乡亲嘛，看到阮去要甲介绍，伊嘛足欢喜的，大家拢足热情的。